明哥老爸，我是志哥，今天约了一位缅甸货主啊，一个小美女，她说现在店也开不了，看到没有？现在那边珠宝店完全都是关门的，已经3个月没开门了。然后她今天呢，说是把料子拿过来了啊，因为开不了门，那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她啊。带了什么好东西今天？我来。哇，色料蓝水，这个不错啊。嗯，这个是莫西沙。莫西沙。哇，又来一个莫西沙脱沙料，最近真的是跟莫西沙有缘呢啊！最近连续差不多收了3、4个这种莫西沙的这种脱沙料了，这料子也是一个莫西沙的一个大橡皮，看到没有？全身这个皮革发黑啊，这个料子还没有完全脱沙，但是这种料子呢已经是冰了啊，已经是妥妥的冰了。上次我们收那个是多少钱来的，大家还记得吗？可以去看一下往期的一个视频啊。先点杯奶茶吧，我请客啊。啊，好的，谢谢。13。哇，阿妹，这种是选色共生啊，这种料子不行啊，大哥们，这种料子真的很难玩的，很难玩出东西的，知道吧？我是很不建议大家去玩这种料子，虽然价格不高，可能就一个小中签的样子，但是这种料子真的切不出什么东西，知道吧？大家们来好好记住这个料子，以后啊别去玩这种料子，好吧？阿姨的嘞，怎么嘞？阿姨的怎么是阿姨的？阿布，他说有色啊，但是全身都有色是吧？我也讲过，哎，色我们是玩什么？就玩色带就好了，是吧？宁玩一条线，不要去玩一大片。然后这个料子虽然是有一些这种松花，看到没有色的这种，啊，小冰渣，但是这个料子，哎，玩得好了能出一个蓝水啊，是吧？蓝水的牌子或者界面，玩不好这种料子就直接扔了，这个先放一边。然后这个料子也是属于一个蓝水。但是它还没有完全化开，没有完全化冰。这种料子，假如说它哎脱沙部位是吧，像这种凸出来的这种脱沙有脱沙的话，那么它绝对是倒冰的啊，倒冰的话，我们可以称之为一个老蓝水。但是这个料子，我们只能说它是一个蓝水，并且里面有没有化开啊，这个还得去玩，好吧？这种料子呢，我也不太建议大哥们去玩，好不好，大哥们？但是今天这个料子啊，真的是跟莫西沙有缘，这个料子可以。啊，跟他谈一下，合适的话拿下。这两个的话，真的就算了啊。阿妹，这两个就算了。啊，这两个我不要了，是吧？这个可以谈一下，这个多少钱嘛？16万。啊，好好给。斤价。没压不的。没压不？他说16万少不了。真的，你给我少一点嘛。其他的嘞，都没有压不的。哦。你我个家边嘞，嗯，今天准备嘞。哦，弟妹，家边，家边。天天没有对呀，家边今天准备。哦。对了，不要的哈。对了。哎，来咱们，你有家姐嘞？他刚刚跟我说啊，他本来在缅甸那边是准备结婚的，人家彩礼都给了，但是现在一直回不去缅甸。啊，回不去，然后说现在男方那边要求他把彩礼啊退给人家，所以说他才考虑要把这批料子给卖掉。我觉得这个是，哎，那我们谈一下这个料子吧。啊，嗯、你好好说，真的多少钱？16万真的太高了，16万，高给啊，我高给你一口，8万块钱我直接拿下。可以了，好吧。这两个料子我本来是不收的，这种料子，但是真的这两个料子我也帮你收了吧。这个料子8万，这两个料子我给你6000块钱，好吧。他说让我再给他加一点点，啊，所以说成交的这个意思呢还是有的，但是加太多肯定加不了了啊。真的，这两个料子再给你加一点，7000块钱，这料子8万，就是80007000。可以。可以。
他说可以是可以，但是要给他加一点。他说三个一起九万，就是意思就再给他加3000啊。行吧行吧，那不多说了，好不好妹？爽快一点，那就9万就9万，是吧？稍等一下。那阿彪呢？那人家是嫁给你吗？那来人家嫁给你。基本基本啊。他说哎料子呢也是算是他说哎料子呢也收藏了很久了，今天就是说转给志哥的话也算是一种缘分啊，他也挺开心的啊，他这样说。我这里我今天带的钱也不多啊，就带了2万，然后在车上你去给我拿好吧，我先拿了2万。啊，要的、走小杨拿着东西。哎，现在的这些缅甸华侨缅甸人啊确实是挺难的，是吧？疫情这么久了，真的想进进不来，想回回不去，生活在中国，生在中国真的是非常的幸福，不管是什么方面，我觉得真的这东西我在边境我真的深有感触啊。所以说啊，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啊，此生不悔入华夏。然后今天收的这3块料子的话，是吧，就这个莫西沙的这个大象皮的要好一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料子真的非常 nice 啊，看到没有，现在黑一点这种感觉就出来了，大哥们。这种料子啊已经是妥妥的冰了，好吧，已经是妥妥的冰了，已经一整个能对穿了，已经能看到没有，这种荧光感完全炸出来啊，完全炸出来，是吧？那然后这2块料子呢，其实我本来啊这种料子我不会收的，因为它真的很难很难去玩出一个东西，是吧？满身都是血色共生，是吧？这个料子压得没有什么表现，它的这个脱沙部位也不够明显，这种料子污迹的概率比较大，好吧？但是这两个料子那、为了帮那个小妹一把，我也是把它收下来了，虽然价格不高，好吧？这两个料子我会在直播间给他们半卖半送的一个形式啊，给他们练练手玩一玩，好不好？有想玩的直接联系志哥，或者是来我直播间啊，好吧？然后走吧，咱回家吧，还有很多事情啊要等着志哥回去处理。然后小志制作视频不易啊，希望所有的哥哥姐姐能给小志一个点赞评论加关注，好吧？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啊，拜拜。